这个固振的话是车速120公里以上，然后呢，这个车身就抖动，然后在第一家 4S 店那里去维修。那我们都很习惯去猜测，对吧？猜测车身抖动，那就换轮胎哦，换转向折哦，半轴哦，对吧？所有的东西，呃，觉得相关的我都给你去换一遍，对吧？换好了之后换完之后问题解决了，恭喜你，问题解决了，对吧？那如果是换完这么多问题解决不了呢，怎么办？你就头痛了，头痛了。那这个就是换完之后，故障仍然存在，仍然存在。然后后面呢，就找到我们油工，那就接入了我们这个 MH 设备，我们就再去测一下，看看数据是怎么样的，对吧？那我们就得出来这个数据，还是那样，我们先看一下最左边最上面这个图，黑色的是我们振动传感器，蓝色的是我们的转速信号，红色的是车速信号。那好啊，你说是120公里的每小时这个车速在抖，那我们就把车加到我们达到120公里，那这里是124公里每小时。那我们在这里我们也感受到了车是震动的，是震动的。那我们也把这个数据标注下来，标注下来。好，记录好这个数据，那我们就回到办公室。回到办公室，我们再打开这个数据，然后呢，这一段是有震动的，我们就选择这一段数据。然后呢，上面这个图呢，频谱图呢，就是软件根据你这小段数据来计算的这个频谱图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哎，它的这个在大概19赫兹这里有个震动非常非常大，然后我们给它标成 T1。那这个就是因为我们测的时候，我们也感受到，哎，这个固振的震动是非常大的，是最大的。那我们看到这个数据，这里有个最大的，而且这个非常大，是90mg 的90mg，这个震动非常大。然后呢，这个频率我们计算出来，你轮胎在这个时刻，在这个车速上面，这个轮胎转动的频率也是这个19赫兹，就是 T1这个位置，就是说这个振动的频率等于这个轮胎转动的频率。那好啊，那我们看到这个数据，我们也不需要看你什么发动机啊，传动轴啊，不需要看你这里，我就需要看你轮胎这一块，对吧？我的故障就锁定在你轮胎这一块。那我们软件这里也会有个参考波形，告诉你，轮胎转速相关的振动会有哪些，会有哪些。那这里我们是说轮胎相关的振动，而不是说那个振动一定是轮胎的。因为轮胎这边我们轮胎转动的频率跟半轴转动的频率是一样的，对吧？那这个振动可能是轮胎这边，也可能是半轴这边，也可能是你这个轮胎我支撑不好，这个悬架悬挂出了问题，然后支撑不好，所以你也会抖动，所以我们这边叫做轮胎相关的振动，所以就是在这个部位，那我们去查找，然后最终发现是这个差速器这边呃里面的问题。我们注意一下，我们是换过半轴的，换过半轴的，所以像我们为什么换半轴，我们都是猜测应该是这个部位换了那么多，其实你也没有去仔细去查找，因为你觉得都是这一些，所以你也不会很在意去看我的差速器这一块。这个问题是差速器这边呃这边捏合的不是很好，然后把这边给磨损了，所以你换100条这个半轴的话，在里面接上去还是会摩擦的，还是会摩擦的。那这样的一个数据的话，是这样的一个案例告诉我们什么？你去猜测，你没有数据支撑，你靠经验，你也不会每一个部件去很仔细的去检查，你会忽略一些信息，会忽略一些信息。那有这样的一个数据给你支撑的话，你就
不用去猜测，对吧？我这个数据告诉你就是这些，那你才会更仔细的去检查，那就不会说会漏掉，哎，我换了，然后还是问题没有解决，就不会出现这个。